诗。这首歌是为了一个很好的朋友写的。好，我这个朋友叫做不浪有干。哦，不浪有干。然后不浪有干其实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贝斯手。然后他在一次意外当中就是过世了哈，就是那个时候2006年的时候，他就这样离开我了。从此之后，我就变一个人了。那个时候写母语啊，是因为他的关系，所以我才写母语歌。那我介绍这首歌给大家认识，也是希望说哦，让大家再回想一下曾经有这个人，这号人物，他是来自乌来的朋友，他是乌来的。好，有没有听过不浪有干这个人？没听过？有？没有？好，不管，不重要。好，那我们唱他这首歌好不好？他这首歌叫做《玛雅的彩虹》，哦，也曾经拿过金马奖、金钟奖。掌声鼓励，谢谢。是一种回忆，也是一种很美好的记忆。我就写了另外一首歌，叫做《樱花彩虹》。那八戒比
住的河，那个河孤独，首先打麦不要闪烁，是吉亚的吉亚还是努力。首先打麦不亚三叔是理由的一夜哈拉是努力这首就是玛雅的彩虹，还有樱花彩虹送给大家，也谢谢大家来到我们的铁花村，祝大家晚安，谢谢，拜拜。下课喽。